我们是专门搞 AI 科学计算的数盟 AI 服务器。今天我们给大家录一个如何用 Slurm 来跑这个 VSP 集群的一个演示视频。那么我们是用巴卡 V100 这个带 NVLink 的这个惠普的机器来给大家做演示。首先我们已经装好了这个超算 HPC 以及 VSP 的 GPU 版本的代码，然后我们现在给大家来运行这个 Slurm 一个脚本好，它先提交了一个任务它任务是可以 Slurm 的好处是它可以去排队，它可以异步不抢占这个 GPU 资源，如果资源冲突你就去排队就行了好，这时候已经开始运行起来了 OK 好，我们把它关掉这是它日志，我们重新运行一下，要看到它的一个启动的一个情况 OK 好，等一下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启动的一个配置情况好，这里能看到一个全部的，我们看一下它的日志这里是一些 VSP 的配置软件然后这里开始，我们选用的是8个 GPU 一个节点2个 CPU 一个 Node 对吧？然后8个 GPU 被发现了，然后它开始运行了，然后这些是你设置的一些原子点的个数以及你这个网格的一个参数，然后这里就开始计算了日志了，然后我们在这里我们可以打开一个看它显卡运行的一个情况你可以看到已经运行完了 OK 因为我们把它停了，然后这里是计算的它的能量以及每次能量一个梯度这是它运行的一些时间的计算它要经过多轮的一个计算，然后我们现在再通过脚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运行的一个情况好，这是运行，它没有任务在运行了，我们现在再启动一个再启动一个，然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它队列运行的一个情况这个是已经在运行中的一个状态 OK 任务号是55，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的一个日志它在计算 OK 它计算过程中好，我们8张卡已经拉满了，算力达到了 60% 多的话 60%， 功率多的话达到了100瓦左右不到100瓦，然后这个 memory 每一个卡占用了大概 2.3G 最多 2.5G OK 它在计算，给大家写了一个手册大家如果需要用到这个 Slurm 的话，大家可以参照我们的手册，它包括节点的状态包括 CPU 也可以运行队列然后查看节点信息都可以来试一下查看作业信息，这样就是为我们以后组建集群提供了一个很好的一个支撑，因为我们不只是一个卡要跑然后我们可能会多个卡甚至多个节点整个集群来跑。那么这里有些详细的一个参数，这个参数在通过这个 VSP 点 Slurm 脚本来进行维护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参数这里，同时我们也会设置一些环境变量，这是执行的这个命令。重点的一个参数我给大家讲一下，这是任务的名称，定义的任务名称，然后这个是这个错误日志记录在一个地方，然后这里是用到的这个 GPU 要大写，大家记得如果你只有一个节点，这设成1，然后你这里设置的是一个节点跑多少个任务，然后这里是参与任务的这个 GPU 个数是多少，你如果有8块 GPU 你就选择8，如果你有这个只有1块你就选择1，这里是占用的这个内存的一个数量，然后这边我们因为已经装了这个 HPC， 我就需要把这个环境变量写进去HPC 就是 SDK 先装好这里，然后这边是这个一些依赖一些依赖的库这些都是要写的。然后你运行这个脚本之后，它会进入你的这个 Slurm 目录，然后有一个环境变量的一个命令用 MPI run 来运行这个命令。然后你的 VSP 的一些晶格参数、原子参数在这里面去定义好好，然后这样子就可以运行了。这样好处 Slurm 好处是，当你有很多用户同时在运行的时候，你可以方便的去排队不用为了不会有冲突的一个情况，同时帮你很好的管理集群这里是它任务一个
监控的一个相当于一个任务管理系统啊。你提交任务之后，你就可以去干别的，而不会堵塞啊。OK， 好，谢谢大家，我们是数码 AI 服务器啊。大家有任何关于黑计算、AI 服务器、软硬件相关的问题都可以咨询我们。好，谢谢大家。